九个先说，具体来感觉。我觉得它的粉的比例跟感的比例很好，不会太面红的那种。在香港有吃过一些新的吗？在香港，泰国菜我也吃，潮州菜我也吃，但是跟这个弄法不一样。对，这个比较轻一点。对，泰国菜啊，它不是一点的味道。我一直在看手机，我不想看。奶奶，你们吃过藕啊？有啊，藕仔面线。但是香港那个潮州的，我也说，还有那个酱，对，但是味道比较浓一点。回家可以看看老婆，我已经死了，他可以。还有试过几遍，才可以掌握这个方面的。因为我们不是要加那些，刚刚他对酱还有粉啊，那个要知道。小餐等一下要请教这个老板。台九哥好像厨艺还不错，一样对我们秀转。对，没问题，他很厉害。对，我很喜欢去煮菜啊。以前就有煮过炒饭吗？火锅，火锅比较好，所以等一下要送个锅来试一下。其实他真实的你要尝试。中文炒饭叫什么？
啊，是啊，我们回家搞，还有学问的嘛，没有啊，很多东西我都不懂，知道？因为是我这个人比较好，我就是习惯问人家啊，比较习惯请教人家啊，不懂的事情啊。是什么意思呢？不要讲很多。对呀、啊。啊，请问好，有没有人要帮四奶奶回答一下？没有。来来来，感觉你要讲了，来回答一下。你跟你老婆。吃饭了。对呀、啊，大概我都没有吃过饭。对呀、啊。真的是炒饭吗？啊，那哎。完成了。奶奶，你看哪？对。奶奶，旁边。对对对。你睡觉吗？再搞来台湾玩。要不要吃虾？喂他吃。对对对，一点一点。也有啊，还是要给他加一个。啊，你们有人要吃粉圆的吗？哦，
后，可能比增加奶茶应该加很多。这什么是最好？就加起来的。这个原味的跟这个加本源，这两个都是招牌。哎，我记得我这面是这样，什么青蛙沙拉，大概就是这个本源。就是它。它就是青蛙。看不出来。的蛋。还有炸蛋了。对，下蛋。炸蛋。这个是加本源的。那冬天有没有？哇，也有下的。冬天也有，没有的。这个冬天是去冰的，都是对，很多人吃。搅拌一下。没有，我是说他的汗。
来，你们先解酒，解酒，他的酒都蒸发了。搞了，啊！谢谢。别乱讲。谢谢。好，下一单。